7月4号，有网友在医院偶遇娱乐圈著名咆哮帝马景涛。网友透露，马景涛并非自己生病，他是带儿子马世天到上海某儿童医院看耳鼻喉科。就有与马景涛的网友透露，这次马景涛带儿子前往的科室是耳鼻喉科。到了医院之后，马景涛并不像大家在电视剧中看到那样大吼大叫，反倒是仔细和医生交流孩子的情况。从马景涛的状态来看，孩子的病情应该不严重。只见马景涛头戴一顶黑色帽子，面部戴着墨镜，虽然遮挡的装备不少，但根本不妨碍粉丝能够将他认出。虽然马景涛的人气并不及从前，但他在影视圈咆哮帝的称号谁人不知，如今出门依旧还是粉丝关注的焦点。孩子就诊期间，马景涛则是在外面耐心等待。或许是因为拍摄角度的原因，马景涛的大长腿都快有两米了，站在孩子身边面露微笑，询问孩子感觉好些了没有。看着马景涛细心爸爸的模样，着实让不少粉丝表示都要暖化了。